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，我是 Dan。 今天在杭州亚运滑轮溜冰 3000 公尺决赛中，台湾以 0.01 秒的差距击败韩国，拿下了金牌。而在这过程中，韩国选手的粗心大意在韩网掀起了热议。以下是热搜一位新闻原文直接翻译的内容：韩国滑轮溜冰男子代表在 3000 米接力赛中，因在终点前线急着做 ceremony， 最终让金牌落入台湾手中。韩国的成绩是4分5.702秒。 台湾夺得金牌的成绩是4分5.692秒，仅差0.01秒。在最后一圈，韩国选手一度领先，预计为第一名。但韩国的最后一名选手陈文成在穿越终点前线，就伸出双臂展示出胜利庆祝动作。然而，台湾选手直到最后都没有放弃，最终伸出前脚先行穿越终点线，以为确定夺冠，先做了庆祝胜利动作，却被夺走金牌。这是一场最糟糕的灾难。对，韩国选手在终点前线可能认为自己一定是 金牌太过于放松，先做了庆祝胜利的动作。但是台湾选手直到最后都非常努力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对于这个比赛，韩国网友们的反应，差距也几乎不存在。他到底在想什么？太不当回事了。说实话，这个应该被骂的，不是全力以赴而输，是因为疏忽而输掉了。庆祝胜利可以进来后再做啊，虽然银牌也很珍贵，但因为是太傻眼的失误，也不能收到庆祝了。这是在干什么？这是终点线前的照片，你看姿势这么不一样，真的是 恳切的差异。如果获得金牌，不仅年金也能拿很多，而且最重要的是，如果获得金牌就不必担心兵役问题，可以继续做自己喜欢的事情。这4年来，不是努力了更长时间，却给别的队友也带来了太大的困扰。如果我是队员，真的会说不出客套话，说没关系，也会不想看他的脸。其他选手们怎么办呢？拿什么颜色的牌都无所谓，但队友们要当兵。首先，除了选手们都失去了年金之外，在这里有一个比年金还要重要的问题。 题就是兵役。在韩国男生在亚运拿下金牌的话，就能免兵役。这最后一位选手有没有当兵？目前网上还没有资料，但中间出场的梨一年生全运动选手还没有当兵，需要当兵了，就不是金牌的料啊。该拿的人拿到了，果然坚持到最后才能胜利。应援台湾，虽然负面的评论非常多，但是也有这样的留言：连续4天都没关心滑轮，现在为了骂人这么关心，哎，本人应该是最伤心的。我像是欠了你们金牌一样，因为 这次事件本人应该更加痛苦、更加苦恼，而且会深刻领悟的。希望大家能够安慰他。在比赛之后，程秋川以沉痛的声音对记者们表示：“我的错误太大了，对我的队友们感到抱歉，也对那些给予我支持的许多人感到抱歉。我犯了疏忽的错误，没有坚持到最后。”之后，台湾黄韵玲选手的采访内容被韩国媒体报道了。教练总是告诉我要保持冷静，关注前方的情况，所以在最后的转角，我一直在向前冲。 我知道韩国正在做庆祝动作，当他们庆祝的时候，我一直在比赛。我想告诉他们，我们一直在争夺胜利，我们之间只有几米的差距。那时我毫无思绪，只是一直冲向终点，因为韩国选手在我前面，我们不能确定是否获胜，只是觉得稍微晚了一点而感到遗憾。但是屏幕上显示，我们赢了 0.01秒，这真是一个奇迹。对于这个报道，韩网一面倒的正面留言，这才是体育家精神，恭喜恭喜！站在这选手的立场， 应该是很刺激的逆转胜，直到最后都拼命的选手真的很帅，恭喜你！台湾选手直到最后都没有放弃，充分有资格拿金牌，努力付出的选手获得金牌是理所当然的，台湾恭喜恭喜！对于这场比赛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